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宁波中华料理，我是宁。有人馋排骨很久了，一直在私信我。今天呢，就教你们做排骨，外皮焦脆，香味浓郁。好，今天这道菜呢，就是蒜香排骨。排骨虽然说不是特别的硬啊，但是你没有剁刀的话，还是交给卖肉的大叔帮忙剁一下吧。排骨泡冷水，每半小时换一次水，直到血污明显减少就好了。这道菜的蒜末呢，要尽可能的多一些、细一些。如果说你不想吃到大蒜呢，就用蒜粉代替也行。姜末切得细细的，如果不喜欢吃可以不放。处理好的排骨加蒜末、姜末、料酒、生抽、蚝油、糖、白胡椒粉、黑胡椒粉，这个你可以不放啊，只是我很想吃而已。抓匀，冷藏腌制一个小时。常用的淀粉呢都可以，这个口感上的差别呢，一般吃货是尝不出来的。好，腌好的排骨里呢，分次撒一些淀粉拌匀。好，现在咱们把这个油温给升到50%热。不知道怎么判断油温呢？可以去我的微博主页搜一下油温。好，现在油温差不多了，就可以下入排骨了。如果一次下不完呢，咱们就分两锅炸，这个不用着急。排骨放进去之后呢，转中火，慢慢的让它炸定型、炸透。等这排骨炸透炸定型之后，咱们就可以给它捞出来了，不用担心它不熟啊，因为50%的油温就有150多度了。好，然后把油温给升高到70%，咱们把这个排骨呢复炸一遍。这个油温非常高了，一定要密切关注排骨的颜色，通常呢几秒到十几秒就可以了，因为一不小心就炸糊了。我这锅排骨确实有点多啊，我都放到一块炸了。好，开瓶肥宅快乐水。这道菜呢，一定要趁热吃。我先来尝一尝啊，挑一块，选一块骨头少的。这个里边全是脆骨。这脆骨够硬的。不过还好，牙口好。这炸过之后，这个蒜味变得非常的醇香。而且非常的脆。这个肉呢，虽然说炸的时间很久，但是一点都不会干柴。目测这块肉是纯的，没有骨头，也没有脆骨。听听这个声音。哇，这个肉绝对好吃啊，它这个前面全是瘦肉，而且后面只有一点点的脆骨。嘿，把这脆骨给摘掉，剩下就是纯肉。哇，这蒜的香味呢一下就炸开了，特别爽。这道菜呢基本上没难度，大家只要控制好复炸的时间，因为复炸的温度特别高，你不能炸时间太久。如果说你怕来不及呢，就把这个排骨呢给放到漏勺里，哎，炸一会儿把它提上来看看，炸一会儿把它提上来看看。但关键是啊，一次不能炸太多。哇，好了，这期视频咱们就到这儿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菜，记得点赞关注。我是尼莫，拜拜。